阿哥多多，闹钟。小朋友和多多一起画一个可爱的闹钟吧。我们先画一个圆形，然后在它外面画一圈更大的圆形。接下来加上2只猫耳朵和小爪子，在表盘中心画出小猫的脸，加上时针和分针。最后再画上一条带着花纹的小尾巴。接下来我们开始上色吧。我们先用黄色的笔为闹钟的整体上色，将表盘部分留白，然后继续用黄色为耳朵、爪子和尾巴上色。接下来用棕色画出头部的花纹，再为剩余的尾巴部分上色，最后为耳朵内部和脸颊涂上漂亮的粉色，再用蓝色为表针上色。哇哦！一个好看的闹钟画好啦，小朋友，你学会了吗？后面有详细的步骤图，你可以跟着多多再练习一遍哦。下一期视频中，多多会和你一起画一件好看又温暖的毛衣。小朋友，我们不见不散哦！